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。我们刚装好紧急报警系统。有人遇到麻烦了。我们出发吧，拖车提力。是挖掘机埃里克，我想他是撞上石头了。看，他的履带坏掉了。小兰，我知道暴风雨很吓人，但是我们需要你的帮助，能不能为我们勇敢起来？我够不到，我个头太大，没办法钻进那个缺口。哦天哪，我们得加快了！大坝快要决堤了。小兰身材小，可以钻到下面。做得好，小兰，你表现非常勇敢。不！大坝马上就要塌了，快点，小兰！做得好，小兰，你们战胜了心里的恐惧。哇，看呐，一道彩虹。盖克和大家说再见喽，拜。你们好啊，今天真忙。宝宝卡车和怪物卡车马克思需要换轮胎，那马克思在哪儿呢？嗨，你好，马克思，开始吧，修理工。小黄！哎呀，小黄撞到头了啦！现在就靠你们了，小兰、小红。嘿嘿。我的天哪！快来，小黄！看来他们的轮胎弄混了。没关系，我们都会犯错，只要把轮胎正确安回去就好了。别担心，马克思，很快就能解决。宝宝卡车，我们知道你玩得很开心，但那是马克思的轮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把轮胎还给他？做得好，宝宝卡车，借了别人的东西一定要还，这才是好样的。回头见哦，拜！好样的，修理工，让我们把车库打扫得干净又漂亮。哇哦，好像是有顾客来了，是卡车一家，妈妈卡车、妈妈回收车和宝宝卡车，怎么看上去不开心啊？牙齿松了，用不着担心，宝宝卡车。牙齿掉了之后，你可以把它放在枕头下面，然后就会得到一个金硬币。哦不，宝宝卡车打喷嚏，把牙齿喷走了。别担心，我们会找到它的。
开始吧，修理工。好恶心！抱歉，小绿，那可不是牙。慢着点，小黄。我们找遍整个修车厂，无论什么地方都没有看到宝宝卡车的牙。等一下，还有个地方漏掉了，小蓝的羽毛掸子。哈哈，给你，宝宝卡车。现在回家，把它放在你的枕头底下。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乐趣和冒险等你来探索。拜。大家好啊，我是盖克。又是一个大晴天，所以我很想欣赏一下小鸟。哦，看，是双胞胎，巴里和卡利。哦，不好，巴里翻车了！快，修理工，我们得帮帮他！快，拖车提力！别担心，巴里，我们很快就能把你拉上来。小蓝，来给你做个全面检查。奇怪，你的引擎失灵了。哦，卡利来给巴里打气了，真好。我就知道有点不对劲，这条鱼肯定卡在巴里的排气管了，所以它的引擎发动不了。朋友能来探望真是太好了，这有助于你更快恢复。小鱼已经安全到家了，他的朋友们肯定也很担心他。一切都很顺利，我们回头见喽，拜！你们好啊！挖掘机艾里克过来检修，我们得检查他是否一切正常，是否顺利完成挖掘工作。谁能来帮忙？我想我会选小黄。我知道你想玩，但是我觉得你在修理厂的工作一样很有趣。从你的引擎开始检查吧，艾里克。先来一个美妙响亮的发动声音。你可以做得更好，艾里克。身手不错，小黄。现在来检查你的履带。维修的最后一步，艾里克，来看看你的伸缩臂运作如何。需要加点油，小黄。做得好，艾里克，你已经通过检修了，你已经准备好完成更多的挖掘工作。
想加入他们吗，小黄？嘿嘿，我说过这里的工作也很有趣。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工作和乐趣等你来探索。嘿，是怪物卡车马克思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？嘿嘿，你想模仿你的英雄破碎之王？嘿嘿，我们可以帮你，马克思。我去拿工具。修理工，开始吧。好啦，所有工具都在这儿。修理工，你们干嘛了？哦，你们可能觉得这样很棒，但这可不是他想要的。别担心，马克思，我们会让你恢复正常。嘿嘿嘿。好了，马克思，你还满意吗？盖克修理厂又满足了一位顾客，回头见喽！你们好啊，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。今天可真安静，我们在做大扫除。什么？这噪音是怎么回事？鲍比巴士，你的状态好差呀！快来，让我们看看你。哦天啊，鲍比的情况很糟糕。我们得想办法找到问题。可能你的散热器需要水。开始吧，修理工。不对，不是这样。哎，我知道了。哈哈，可怜的鲍比漏油了。油可以让发动机正常运转，我们可以修好。我们发现了问题的源头，是因为你的管子在漏油。现在，小绿会用闪亮的火星把这个洞焊住，创可贴会保护你的伤口。万岁！做得好，小蓝！做得好，小绿！感觉好点了吗，鲍比？又一个满意的顾客，我们的工作完成了，欢迎下次再光临盖克修车厂喽，拜！来吧，修理工，今天菲奥娜消防车要来。哇哦！我是韦索尔，韦索尔轮胎厂的老板，全自动快速修理部件。你好，韦索尔先生，我是盖克。哦，
我的第一位顾客来了！快速完成每项工作，为索尔轮胎厂是第一。回见了，青蛙。我叫盖克。好了，菲奥娜，很快就好。我不确定按哪个按钮开始维修。那就全按一遍就好了。再跑一遍，看修好了没？神速啊！哦天啊，他看上去不妙。来吧，菲欧娜，我们去看看。这就是问题。韦索尔太急于求成，他在你油箱里倒的不是汽油，是肥皂水。这个问题解决了，现在菲奥娜跑起来没泡泡了。哼，我确定按了正确的按钮。好恶心！回头在盖克修理厂见喽，拜！哇，放假真好，太喜欢露营了。篝火变弱了，小黄，麻烦你拿点柴火好吗？然后就是讲故事时间，故事书应该在露营拖车里。小绿，谢谢你，小黄。等一会儿，那是挡车块。那么现在，快拦住那辆拖车！我必须让他停下来！谢谢小绿！我的天哪！万岁！做得好，体力。大家干得不错，警报解除。对，小绿，现在该讲故事了。下次见，拜。你们好啊，我是盖克。今天又是特别的一天，宝宝卡车首次光临我们修车厂。我们想以盖克修车厂的独特方式欢迎他。你好，宝宝卡车。你紧张吗？没事儿的，我们的技术很棒，对吗，修理工？宝宝卡车，等等！哦不，我们把宝宝卡车吓跑了。别担心，妈妈卡车，我们会找到它。快点，修理工，我们现在需要找到宝宝卡车。
宝卡车。它会在哪儿呢？你藏哪儿了，宝宝卡车？因为紧张吗？你知道吗？我也紧张。这是你第一次来修车厂，我们想让你感觉非常非常的特别。很抱歉吓到你了，但是我保证，我们一定会非常小心的检查。你觉得可以吗？修车厂的门快打开！现在我们就去帮助那些有需要的汽车吧。祝你愉快，宝宝卡车！你非常勇敢。不客气，宝宝卡车。感谢你们今天光临盖克修车厂，拜。哇，真是一个晴朗的好天气。那天上到底是什么呀？哇！有了这个大气球，这附近几公里的客户都能看到我的修车厂了，哈哈！谁呀？我很忙。马克思，你的轮胎要充气。好吧。等等，韦索尔先生给马克思轮胎充气的方法不对，他用的是打气球用的氦气，这就代表……不，别担心，马克思，我来了。这可怎么办？我的天哪！怎么是我错了？别慌，马克思，我们会想到办法的。马克思，如果我把轮胎放点气，我们就会像气球一样，嗖嗖的落下去了。哇，就是这样，马克思。朝着修车厂的方向。好了，马克思，轮胎像新的一样。广告气球弄好后，就让那个盖克看看我的厉害。是的，小绿，发生火灾了，菲奥娜消防车正在赶过来。哦不，妈妈和宝宝卡车玩耍比赛，他们太吵了，听不到菲奥娜的警笛。菲奥娜，我们得让你的警笛更响亮。来吧，修理工，我们来调整菲奥娜的警笛声。对了，要那种很响亮的呜哇声。搞定！试一试，菲奥娜。不对啊，听上去像门铃。再试试。
听上去像恐龙叫，我们需要呜哇声。这是呜哇了，但要更大声。交通锥让你声音变大了，小黄。也许可以在警笛上用这种东西。现在这声音就对了。拜，菲奥娜，谢谢光临盖克修车厂。是妈妈卡车和宝宝卡车，你们怎么停在这里？隧道堵住了，你们过不去。我最好去看一看。哇，原来是塌方。又出现塌方！我们困在这里了。别担心，我有工具箱。我们需要一个更大的工具箱。就算是提力也搬不动这些石头，要怎么出去呢？哇，真想不到你这么有力气！妈妈卡车救了我们。我得让挖掘机艾里克过来把这些石头都清走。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乐趣和冒险等你来探索。我们这就回到修理厂，修理工。哇哦！有人在路上扔垃圾。好多垃圾。妈妈回收车看上去不开心哦。来吧，沿着痕迹走，就可以找到谁扔的垃圾。往左边去了。是迪伦垃圾车，他后挡板坏了，漏掉了垃圾，但是他的音乐声太大，自己都注意不到。修理工，我们得把迪伦的音量调低。我们来回收垃圾，解决这个问题吧。这是我们扔掉的垃圾。迪伦，你的后挡板坏了，别担心，我会修好它。然后妈妈回收车和修理工会把垃圾分类。完成了，回收工作怎样啦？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冒险等你来探索。嘿嘿嘿，迪伦，调低音量。你们好啊！今天是小绿的生日，我们在准备一个沙滩派对。啊哈，小心点儿！
这些是氦气球，所以会飘上天。一切准备就绪，现在就等菲奥娜消防车把格林的生日蛋糕带过来。小心，菲奥娜，别开进湿沙子里！快，潮汐要来了！我们会想办法救你出来的，菲奥娜。我们可以用你所有的气球把它提起来，小绿。我知道你很喜欢这些气球，但菲奥娜需要它们。请问我们能不能用一下？可以啦，可以啦！哦，这风把好过头了，它要飞走了。对了。开始吧，修理工！好样的，修理工！其他派对客人也来了。各位，很高兴你们能来。小绿，你能懂得分享，这太棒了！生日快乐！万岁！我感觉不舒服。哦天啊！今天需要修理巴士卡利。你们能处理吗，修理工？没事吧？什么声音？没关系，我感觉好些了。看起来他们的工作很顺利呀。好样的，修理工！哦，这些垃圾哪儿来的？韦索尔先生，你没事吧？我把维奇变成了世界上速度最快的雪糕车，但还没等我吃上雪糕，他就冲出去了。啊，我们得拦住维奇，不然他会惹出来更多麻烦。哎，他来了，好了吗，小兰？
干得好，小蓝！我还没吃上雪糕呢。我讨厌火箭。来吧，修理工，我们去看看他怎么样了。回头见喽，拜！嘿，你们好啊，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。我们在给鲍比巴士做检查，快好了。等等，修理工，我还在上面呢！鲍比，哦，哎呀，他听不见我说话。修理工，快帮帮我！小心，前面有座桥。我的天哪！哦，看，有座天桥。好主意，修理工，我可以抓住绳索。哇，抓不住，现在怎么办？聪明，小黄，你救了我。嘿嘿，没事儿，鲍比，你又不知道，而且没人受伤。谢谢所有人的帮忙，修理工，没了你们，我可怎么办？拜。来吧，小蓝，你该睡觉了。晚安，修理工。鲍比，这么晚你来这儿干什么？哦天啊，你需要换个新轮子，我能修好，但咱们要悄悄的。好险啊！不！好了，鲍比，晚安。我想，先休息一下下。好了，艾利克，现在好多了。那是谁？哦，是怪物卡车马克思，他不应该在这里玩耍。建筑工地很危险，看看马克思造成的混乱。
哦不，马克思没油了，我们得在混凝土凝固前把它拉出来。快呀，修理工，去拿备用油！哦，天哪，混凝土1分钟内就会变硬。到底怎样才能给马克思加上油呢？埃里克搭了座桥。混凝土差不多要凝固了。嘿，走吧，马克思，走。看来马克思吸取教训了，谢谢马克思，现在安全了，下次见喽，拜。哦，大家好啊！我们现在正在维修雪糕车围棋，我们现在就快完成了，谢谢小黄，麻烦给我一个螺丝刀。小心，修理工！管子里面全是冰冷的冷气，围棋雪糕车就靠它冷藏雪糕。小黄，不要碰那个按钮！谢谢修理工，你们救了我。现在完成修理工作吧。谢谢围棋，拜各位。你们好啊，欢迎来到盖克修车厂。今天道路很泥泞，我们得准备好洗车间了。看，宝宝卡车来洗澡了。你好，宝宝卡车，让我猜猜你来做什么？嘿嘿嘿，哗啦啦，哗啦啦，盖克洗车间启动。不对啊，你怎么还是满身泥？那当然了，我们还没开始用肥皂呢。如果没有肥皂，可洗不干净。
在顶部放上肥皂，现在就可以把泥巴都洗干净了。奇怪，这些滚轮应该能洗掉泡泡。哈哈，我知道了，宝宝卡车太小，滚轮够不着它。万岁！汽车间运转正常，宝宝卡车干干净净。盖克向大家说再见喽，拜！小兰，小兰，你在哪儿？你们好啊！我们今天要在外面工作，因为菲奥娜的梯子卡住了，它太高了。哦。最好再检查一下你的轮胎，菲奥娜。哦，小兰，谁帮我拿下千斤顶可以吗？做得好，小红。我去拿扳手。跳跳机器人啊！别担心，小红，我们会想办法救你。哦，我有办法了！小绿、小黄，去拿张毯子。小红，我说跳，你就跳，好吗？跳！小兰，现在就看你的了。准备好了吗，小兰？3、2、1，冲！别担心，我们会接住你们的。哟，今天多亏有你，小兰，为我们的英雄欢呼！来吧，超级修理工，我们继续修理菲奥娜吧。我们回头见喽，拜！可以拿个扳手给我吗，小兰？这不是扳手，小兰，这是个木勺。好像是宝宝卡车，怎么这么热闹？哈，请看魏索尔的心电磁铁。我要怎么把它关掉？韦索尔先生，磁铁出问题了。一切正常，盖克，但能不能旋转那个螺栓，把电源关掉？小兰，停下！磁铁会吸住所有金属物体。哦不，修理工！我知道，妈妈回收车，我得把电源切掉，但工具却是金属的。哦，对了，木勺。没事的，朋友们，我来救你们。用一个木勺做工具。这是没有用的。哈！
大家都还好吗？啊，太好了！回头见喽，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冒险等你来探索。拜！来吧，小绿，我们把这些垃圾都装进土地里面。哦，抱歉，小黄，这旧沙发得扔去垃圾堆了，不能留着它。哦，是卡车他们一家。妈妈卡车、妈妈回收车和宝宝卡车。哦不！可怜的宝宝卡车，摔得很疼吧？我要怎么做才能让他感觉好点呢？怎么了，妈妈？你也这么想的吗？好了，宝宝卡车，现在你就不会再摔跤了。不用谢，宝宝卡车。哦，谢谢妈妈回收车。我们随时都应该努力把废物变成宝贝哦。菲奥娜消防车，怎么了？你的软管出故障了，我们瞧一瞧。别担心，菲奥娜，我们很快就能修好。我去拿最好用的扳手。哇哦！来吧，修理工，请帮帮我。你还好吗，小黄？啊，好了，问题解决了。感谢光临盖克修车厂，菲奥娜，拜。欢迎回到盖克修车厂，又是晴朗的一天。小红要到房顶上去，她要安装新太阳能电池板。太阳板会吸收太阳能，然后用于整个修车厂的清洁能源。你好，鲍比。哇哦，看看你，你怎么又变脏了？昨天才把你洗干净的。嘿嘿，不要紧，水花四溅，啪嗒啪嗒，盖克洗车间启动。
全干净了，可以上路了，鲍比。哦，你又脏了，怎么搞的？我们需要用手把你洗干净。真干净！你可以继续工作了，鲍比。这就是让你变脏的东西，这废旧的柴油发动机。鲍比，给你换个干净的电动马达如何？太阳板准备好了吗？那些板能够去吸收太阳的能量，为鲍比提供奔跑的清洁能源。万岁！回头见喽！盖克修车厂还有很多乐趣等你来探索。